给人方便却被当成了随便，让机车行老板相当的心寒。日前有一对妇女来到一间打烊的机车行，想请业者帮忙打气，但由于老板娘即将临盆，所以给了对方工具，请他们自行处理。没有想到对方使用完之后还呛说，没有看过服务态度这么差的店家，让老板气得颇文讨公道，直说怎么给人方便却换来了冷言冷语。一名男子弯腰正在替自己女儿的机车轮胎打气，没想到打完气，男子呛下车行，没看过服务这么差的店家，认为店家没有亲自帮忙打气，服务差劲。毕竟器材是对方店家的财产，那就是多少还是要尊重他们的意愿。事发在13号晚间9点多，有对妇女骑车骑到一半，发现轮胎没气了，到了一间已经打烊的机车行，要求店家帮忙打气。车行老板娘又重新打开空压机，但因为自己即将临产，因此给他们打气机，请他们自行打气，却遭女子父亲呛瞎。老板事后颇文怒呛，给方便换来冷言冷语。而贴文一出，也吸引了3万名网友按赞，力挺店家。有人认为妇女超级没水准，一点感恩的心都没有，更说要服务就要付钱，真的是给方便当随便。我们请他自己打气，但是他们觉得我们服务不好或是态度不好，我想这个真的是善意被扭曲。机车行普遍认为打气成本低，因此都会无偿答应打气。这回因为老板娘不方便弯腰，要求客人自行打气，却遭呛瞎，也掀起了民众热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